你想试看看的，第一个，因为你的不是马克一号，所以你要来这边改成 smart。好，这一个。第二个，我们还是透过 WiFi， 对不对？然后再来就是你的这个号码，我们刚刚不是各位手上有一个，对不对？大小姐注意一下哦。那可是呢，因为你这样做，所以呢，其实你的模拟器那边接的脚位就跟这个不一样。对。好，所以你这边也不会亮，因为开发板也不一样，所以也不会亮。但是没有差。对啊对啊，开发板没差啊，程式是共通的。开发板那边不改可以。不改，有的元件可以，有的元件不行啊。LED 灯可以，因为我写过一篇部落格，我就专门用这样去玩 smart， 好也可以，但是就是你要自己再去试一下，因为有的元件 OK， 有的不 OK， 啊官方也不鼓励用这种方式玩啊，因为毕竟这样还是不同的板子嘛，好不同板子，所以你可以试试看，那脚位你把它选对就好，你可以看看这样会不会亮，好，但是只有亮一个颜色而已。好，再亮一个颜色，这样还 OK 吗？可以，好。